谁？魔力青。魔力青是谁？魔力青不知道。谁呀？没看过封神榜。封神榜。魔力瘦，魔力坏，魔力红，魔力青吗？胡秀英。魔力瘦，魔力红，魔力海，胡秀英。没有胡秀英，光有魔力青。没有魔力青，就没有胡秀英。你演胡秀英，你来魔力青。刘海砍叫刘海呢？刘海就这儿了，这儿。这什么呀？你这往这一比划，朋友们，这是刘海，这是空气刘海。这讲了什么还空气刘海呢？啊，你这改了头型了？怎么了？俩人物，你说呀？就俩人物记不住吗？你说呀？一个刘海，啊，一个魔力青，你看看。啊，别说话，你听我说行吗？你说，你说，两个人物啊，一个刘海，嗯，一个胡秀英，啊，这不就完了吗？你看我比较魁梧，我来这刘海，男的，你来，你来那胡秀英，女的，我来胡秀英，这可以吗？咱俩什么关系？咱俩搞对象吗？那咱把丑话说头了啊，啊，搞对象这是在台上这一会儿，对呀，啊，下了台咱们还是兄弟。干嘛？你想把这关系就带台下去了？我就，哎，咱说明白了啊。啊。啊，谈恋爱，那即便这样，在台上能不能把这个吻戏拿掉？对吧？人原本也没有吻戏。为了保证我的安全，能不能？我打住吧，咱俩啊，对对对，没有啊，来吧，唱吧，来唱吧，来拿上来吧，拿什拿？拿上来，拿什么呀？唱什么呀？花鼓戏啊，花鼓戏，花鼓拿上来吧。花鼓，哎，花鼓，别上我那鼓。来，大哈，来。花鼓戏就得有花有鼓吗？花鼓戏吗？花鼓戏人家原来叫花鼓词，嗯，后来演变变成的花鼓戏，那没有花没有鼓，那跟花鼓就不挨着。行行行行，不要了，啊，拿上来吧。不是不是，您拿上，拿没有花没有鼓，你看没有花没有鼓，啊，对呀，啊，那唱戏呀，啊，乐队呀，啊，乐队伴奏乐队呀，啊，吉他贝斯鼓键盘来乐队呀，啊，这四样有一个是唱花鼓戏用的吗？那我们在国外都这摇滚花鼓戏听过吗？花鼓戏还能摇滚吗？我在国外 Maroon 5给我伴奏，刘海儿胡秀英搞个对象行不行？这哪儿这没有没有都没有，那边喊 solo， 你别搜了，你这搜了都扔了吧，你这玩意儿就甭要了。 你说那是盒饭？对呀，啊，没有没有没有，啊，来唱吧。谁先唱？你先唱，你是胡秀英，我先唱是吧，啊，对，我就这么唱不行？你干嘛呀？我不就没有衣服，我也得让大伙儿，你咱得明白啊。我捯饬捯饬吧。嗯，咱看看吧，能捯饬出来什么样？你这下去，艺术家就改了孝子了。我是女性吗？你是女的。我是女性，这是我的长发呀。啊，这是您头发。哎，那您别演胡秀英啊。那我演谁呀？您演白毛女啊。这头发都白了，你这唱什么呀？刘海砍樵，刘海砍樵，你跟白毛女有什么关系？那你这头示意，这就是我的长头发啊！这就也算倒手了，哎，来吧，就来吧，唱吧，来吧，来唱。谁先唱？你先唱。我先唱。行行行，你别着急，你别忙。我问你，嗯嗯，那个我在就这出戏里边，嗯，就是我有没有什么就是死词儿？有没有？就是我必须得唱，就必须就有没有？你是不是不会呀？他就不会能，啊，不会能在这儿跟你唱吗？你真有意思啊！那就是会，会不就唱了吗？还是不会呀，啊？不会能在这儿跟你唱吗？那就是会，会不就唱了吗？还是不会，不会在这儿跟你唱唱啊！唱啊！会唱你唱啊！你到底会不会？会不会这阵儿你心里还没数吗？是吧？对对词儿，对对词儿，对什么词儿？你不就是那个词儿吗？我哪个词？我这里江海哥好有一笔，我这里江海哥好有一笔啊！快快快！我还没说开始呢，我怕忘了。